親愛弟兄姊妹晚安。喺開始之前，請大家揾個安靜嘅地方去參與今晚嘅公禱會。讓我哋一齊去宣告我的宣言，去開始今晚嘅聚會。教會倍增，人人有責。我是神所創造，獨一無二，並擁有神賦予的無限潛能。我要凡事謝恩，並感激每一天的恩典。神在每個人身上都有奇妙的計劃。我將依計而行，天天忠心於主，努力盡上神兒女的本分，榮耀神。我會時刻主動關愛並服侍他人，每周與朋友分享我的信仰，鼓勵他們參與教會的聚會和活動，幫助他們靈命成長。藉着這些行動，期望教會倍增，讓更多人認識主，深信主必使用我，讓我的生命充滿意義和價值，每天開心，微笑不斷，因為我知道我正在為他人帶來祝福。讓我哋同心禱告。親愛的天父，我哋嚟到你嘅面前，求你潔淨我哋嘅心思意念，將聖潔嘅靈充滿我哋，使我哋能夠明白並信服你嘅旨意，讓你嘅名喺我哋當中得着榮耀同埋高舉。求你與我哋同在，帶領今晚嘅聚會成為生命得以甦醒，靈裏得着更新嘅時刻，使我哋喺你嘅恩典裏邊得醫治，被建立，成為忠心服侍你嘅僕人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禱告，誠心所願。各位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要從約書亞記睇一個核心嘅信息：世途險惡，誘惑多多，唯有剛強壯膽，單單依靠神，才能得勝並進入佢所應許嘅地方。摩西死咗之後，約書亞就接任做領袖，帶領新生代去進到迦南嘅地方。面對住強敵同埋好多嘅未知，佢心中充滿恐懼，但係神親自嘅應許佢：你當剛強壯膽，謹守遵行律法，使你無論往哪裏去都可以順利。約書亞記可以分咗做5個部分。第一個部分係進入應許之地嘅神蹟。約書亞帶領百姓過約旦河，神再一次嘅使河分開，重現紅海嘅神蹟，讓新一代經歷咗神嘅大能。神顯然係為證明佢係耶和華軍隊嘅元首，提醒約書亞得勝唔係靠自己，而係靠神嘅同在。第二個部分係攻取耶利哥嘅策略。神吩咐以色列人要繞城7日，吹號角敬拜，耶利哥城就倒塌。呢個唔係人嘅戰術，而係信心嘅信服，顯明咗神係得勝嘅主。第三，艾城嘅失敗同埋教訓。約書亞嘅自信同埋輕敵，只派咗3000人去攻打艾城，結果失敗。而其中嘅原因就係亞干犯罪，佢違命奪咗一啲當滅嘅嘢。而約書亞嘅做法就係即時嘅處理，遠離罪惡，重新嘅依靠神，咁樣佢就得勝咗啦。呢度提醒咗我哋，神係輕慢不得，佢必定管教佢所愛嘅。第4部分係南征北討嘅分地。約書亞率領以色列人征服咗迦南諸王，分地俾12支派。每次得勝都係為要聽從神嘅旨意，而非人嘅力量。而仲有一個部分係約書亞嘅臨別挑戰。約書亞呼籲百姓：至於我和我家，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。而百姓嘅回應係：我哋定要侍奉耶和華。今日你係咪願意立志一生一世單單嘅信靠神呢？弟兄姊妹，約書亞記提醒我哋剛強壯膽，不要懼怕，因為神與我哋同在。信服神嘅話，先能夠得勝進入
應許之地，唔好自作主張，單單依靠神，先能夠活出得勝嘅人生。當約書亞同以色列人過約旦河嘅時候，約書亞喺吉甲同以色列人講咗呢番話。約書亞記4章24節，要使地上萬民都知道耶和華的手大有能力，也要使你們永遠敬畏耶和華你們的神。就讓我哋透過半分鐘嘅禱告去讚美我哋呢一位大有能力嘅神。而第二段經文係記錄咗以色列人嘅犯罪。約書亞記7章11、12節，以色列人犯了罪，違背了我所吩咐他們的約，取了當滅的物，又偷竊，又行詭詐，又把那當滅的放在他們的家具裏。因此以色列人在仇敵面前站立不住，他們在仇敵面前轉背逃跑，是因成了被咒詛的。你們若不把當滅之物從你們中間除掉，我就不再與你們同在了。經文提醒我哋，神對一切嘅罪係零容忍，只要我哋遠離罪惡，先能夠得到神嘅保護。就讓我哋透過半分鐘嘅禱告，喺神嘅面前承認我哋嘅罪。第三段經文記錄咗約書亞對以色列人嘅最後嘅囑咐。約書亞記24章14至15節，現在你們要敬畏耶和華，誠心實意地侍奉他，將你們列祖在大河那邊和在埃及所侍奉的神除掉，去侍奉耶和華。若是你們以侍奉耶和華為不好，今日就可以揀選要侍奉的，是你們列祖在大河那邊所侍奉的神呢？是你們所住在地的亞摩利人的神呢？至於我和我的家，我必定侍奉耶和華。呢度約書亞明確咁指出，我哋要單單嘅侍奉耶和華，咁樣先會得到真正嘅保護。就讓我哋透過半分鐘嘅禱告，感謝神大能嘅保護。喺刻就讓我哋為到各個需要禱告交託神，俾神知道我哋對佢嘅信心有幾咁嘅大。首先我哋為到自己去禱告，求主以聖靈引導我哋，使我哋喺每一天生活嘅裏邊學習追求聖潔，活出榮耀神、祝福他人嘅生命。
第二項，為到弟兄姊妹去禱告，求主賜佢哋剛強嘅心，喺面對生命唔同階段嘅時候，憑信心前行，並藉聖靈嘅幫助，活出得勝嘅生命。第三項，為到未信者去禱告，求主添加我哋信心，使我哋喺歡聚時刻嘅裏邊，能勇敢分享神嘅愛，成為家人得救嘅管道。第四項，為到教會嘅事工發展去禱告，求主潔淨並更新我哋嘅心，使我哋喺主嘅帶領裏邊得着清晰嘅事工發展方向。教會今年嘅目標係888，每個月88000蚊嘅奉獻，每個禮拜80人出席崇拜聚會。另外喺3月到4月，教會有以下嘅事工：3月1號有新春嘅團拜，3月22號有同樂嘉年華會，而4月6至7號有青少年人嘅生活營。最後，讓我哋為到購堂事工去禱告，求主親自引領購堂嘅進程，賜俾教會合一同埋信心，好讓我哋尋得合適長遠發展，能承載異象嘅聚會場所。讓我哋同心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感謝你透過約書亞記嘅教導，使我哋學會因依靠你而剛強壯膽，去過討你喜悅嘅生活。感謝你喺教會裏邊興起導師，拓展青少年事工，求你繼續親自嘅帶領，使事工嘅每一步都合乎你嘅心意，讓更多青少年得着祝福。同時，我哋將到教會嘅購堂遠景交託喺你手嘅裏邊，求你揀選我哋，就好似揀選第二代以色列人一樣，使我哋能夠進入你為我哋預備嘅應許之地，見證你成就美善旨意嘅時刻。最後，求你賜福我哋，讓我哋喺新嘅一周裏邊有機會與身邊嘅人分享信仰，並邀請佢哋一同參與新春團拜，使更多人認識你嘅恩典同埋救贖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禱告，誠心所願。最後，讓我哋一齊誦讀主禱文去結束今晚嘅聚會。馬太福音6章9至13節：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，願你的國降臨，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們日用的飲食，今日賜給我們，免我們的債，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，不叫我們遇見試探，救我們脫離兇惡，因為國度、
權柄、榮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遠。阿門。今日嘅公禱到呢度，願主賜福大家，讓我哋能夠帶着盼望嘅去面對嚟緊嘅一個禮拜。